大家好，我是指挥中心专家咨询小组召集人张尚淳。国内武汉肺炎疫情趋缓，国人参加各种艺文活动时，也请例行防疫新生活运动。例如博物馆看展、听音乐会、演唱会时，请遵守下列事项：一、配合场馆防疫措施，如量测体温、消毒双手；二、保持适当社交距离或全程佩戴口罩；三、落实十连制。请民众养成良好的个人卫生习惯，如果有发烧或呼吸道症状，请佩戴口罩并在家休息，不出席公共场所活动，保护自己也保护他人。防疫乐活新态度，关心自己的健康，也守护家园的安全。
投资这条路是孤独的，投资这条道路是辛苦的。静心思考，20年来坚守专业与热忱似乎不够，总想着能为投资者多做些什么。你们就是我们的支柱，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，用心去关心每一个股市投资者。鼎业投顾全心照顾，0285113366。帮您避开投资陷阱，制胜关键。鼎业专业操盘团队为您掌握。鼎业投顾0285113366。投资的制胜关键。买进未来的机会，再拼人生高峰，请直播02-8511-3366。全球财经台 APP 直播选播，随点随看，财经资讯一手掌握。搭乘捷运，照看不误。改变收视习惯，就从全球财经台开始。当我觉得世界把我遗弃，但创世跟家人不离不弃；当我感到孤单无助，但照护上有您相助。我虽然不能开口，但仍想表达感谢。创世基金会植物人照护需要您的加入。我是方志友，邀请您一起注入温暖。16500元，一路有您。爱心专线02-8966-4306，爱您小组。